大家好，我是黄赞。今天的壁纸呢，感觉不像海狸啊，更像一只河狸，而且伙食呢一定是相当不错。壁纸点评完毕，我们就开始今天具体的内容。今天呢，准备给大家介绍一款写牌软件。之前呢，我给大家介绍过两款写牌软件啊，一款呢是 Rufus， 另外一款呢那个名字太难读了，我们就不说了。不过它们的总体的使用方法类似，都需要把你的 U 盘呢进行整体格式化，也就是说，它写盘的时候呢，会把你的 U 盘里面所有的数据啊都覆盖掉。如果你的 U 盘容量不太大，比如说只有4G 啊，最多只有8G 啊，你每次进行一下覆盖，感觉还是可以的，毕竟不是特别浪费啊。但是如果你的 U 盘容量比较大呢，比如说64G 啊、128G 啊，每次因为这个都要进行重新写盘，这明显是不划算的。所以说今天就给大家介绍一款不用格式化的写盘软件 OneToy。其实这款软件呢，我很久之前就用过了啊。不过之前呢，我用过主要有2个问题，所以说没有给大家介绍。第一点呢，当初我第一次安装 OneToy 啊，它安装以后启动的时候有问题，必须要进行一系列其他的操作才能够正常进入启动界面，给我的第一观感呢不是特别好。第二个呢，就是在我折腾完毕以后啊，正常使用之后，我发现它有的镜像呢是无法正常启动的。介于以上2点呢，我就一直没有给大家介绍过啊。不过最近呢，我把 OneToy 升级到了最新的版本，我发现所有的这些问题呢都已经消失了，那么它就是一款很不错的软件了，所以今天就给大家介绍一下啊。然后呢，我们就来看一下具体的内容。首先呢，我们来看一下文档，在软件分享3下面，软件分享下面呢就有一个这个363 OneToy 无需格式化的 U 盘工具，我们点开，下面呢一共有3个啊。第一个和第2个是一样的，只不过是一个是 zip 的压缩文件，一个呢是给解压开了啊，没有什么区别，大家随便选择一个下载就可以了。第3个呢就是官网地址，我们打开看一下。OneToy 呢一共有2个官网啊，一个呢是本身的官网，另外一个呢是 GitHub 的首页，一会儿呢给大家都会看一下啊。再接下来呢是我的网盘分享，大家按需取用就可以了。这里呢就给大家看一下 OneToy 的官网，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呢，就可以来看一下这个介绍啊。最重要的是这里啊，已经支持了1200个镜像文件，所以说现在绝大多数镜像呢应该都支持了，这一点呢做得非常好。其次呢，我们就可以到下载这里来，你直接点击 Windows 这个 zip 版进行下载就可以了。当然如果你是 Linux 的，就下载这个版本就可以了。这个 Windows 下载回来呢，就是我给大家分享的 zip 这个文件，因为现在的版本呢就是这个 1.1.05 啊，所以说大家到官网下载可以，也可以直接用我网盘分享里面的内容。在这里呢就是一个 GitHub 的首页啊，可以看到这个项目呢有 65.9K 的 star 啊，你就看这个 star 数，这个工具呢也差不了。当然下面啊也有 release， 你也可以进行来下载。接下来呢我就给大家演示一下具体的操作。首先呢你把这个程序啊下载到本地，然后呢解压开，接下来呢你插入一个没有重要数据的 U 盘啊，这个 U 盘呢第一次你还是需要进行格式化的，之后呢你就可以向里面正常存储数据，不用再格式化了。所以说呢你务必要把里面重要的数据备份好。然后呢我们点击继续向下，到这一目录下呢，我们直接点击这个 OneToy to Disk 这个程序就可以了。我们双击，这里呢可以看到啊，已经识别出来了我这个8G 的 U 盘，左面呢是安装包里面的 OneToy 版本，这里呢是 1.1.05， 右面如果不显示呢，就表示你这个 U 盘啊并没有安装过任何版本的 OneToy， 否则的话呢它会显示目前 U 盘里的 OneToy 版本。这样的话呢，如果你之后升级的时候啊，比如说这2个版本不一致，你直接点击升级就可以了。这次呢因为我们是全新安装啊，所以说我们直接点击安装，这里呢它就会提示啊，磁盘会被格式化，数据将会被丢失，是否继续？我们点击是，然后呢它要求你再次确认啊，我们再次点击是。接下来呢就是一个正常的格式化过程了啊，我们稍微等一下。好的，已经格式化完毕了，同时呢也安装成功了啊，我们点击确定。现在呢你就可以看到啊，左面呢是 1.1.05， 右面呢也是 1.1.05 了啊。这里呢顺便说一下它如何进行卸载。比如说呢，如果你觉得这款软件呢不适合你，那么你只需要点击一下左上角这个配置选项，然后你选择这里清除 OneToy， 就可以把这个 OneToy 这个软件呢从 U 盘当中卸载掉了。整体的安装和卸载啊都非常的简单。接下来呢我们就说一下啊，具体来如何使用。现在呢我们点击我的电脑，已经出来了一个 OneToy 的 F 盘，这里呢是我 U 盘的所有的空间， 7.5G 啊，一个8G 的 U 盘。我们点击之后呢，发现里面什么东西都没有。之前呢，比如说我们想安装 Windows， 我们想安装 SOS， 我们想安装 PVE， 我们想安装飞牛，我们都需要用 Rufus 每次都进行隔盘。现在呢就不用了，你只需要把对应的 ISO 文件拷贝到这个目录里来就可以了。我们直接复制，然后呢到这里粘贴，等它复制完毕之后呢，你插上 U 盘就可以正常启动了。因为这个复制的速度比较慢呢，我这里就不给大家展示具体的复制结果了，我给大家直接演示一下使用效果啊。
大家可以看到啊，这是我另外一个 U 盘，这个 U 盘呢是64G 的，里面呢我已经放了 Ambient 的 Windows 的深度的系统 SOS 的，还有我们上次的 System Rescue 系统救援啊，还有飞牛的 WinPE 的，所以说呢我放了很多镜像 ISO 的 IMG 的这种都有啊。然后呢你还可以在里面存储一些其他的程序啊，比如说呢你有一些 APP 啊，这样的话呢每次你想使用某一个镜像，你只要把它直接复制到这个根目录里来就可以了，你不用再每次进行重新的全盘格式化了，这个就是这个软件的最大优点。然后呢我们把这个 U 盘啊直接插在我们的设备上，然后看一下具体的使用效果啊。当你把 U 盘插入电脑，同时设置了启动 U 盘之后，启动的界面呢就是这样啊，它会把你里面所有的这些镜像都作为一个列表的形式展示出来。如果你想用哪一个镜像来进行系统的安装，你直接选择就可以了。比如说啊，这里我们有一个 PVE 的，我们直接呢回车，然后呢再回车，你可以看到啊，它直接就进入了 PVE 的这个安装界面了。然后我们这里啊重新启动一下，比如说呢我们想安装飞牛啊，我们直接选择这个飞牛这个，然后回车，然后再回车，你就可以看到啊，非常正常的啊，进入了飞牛的引导界面。同理啊，我们也可以选择 IMG 格式的，但是 IMG 格式的不是所有的都支持，比如说这种 X86 的就没有问题，飞讯 N1 的呢这个就不行。比如说啊，我们点击一下这个，这里呢就提示 IMG 文件必须处理之后才能支持，然后呢我们再回车，它就返回了。这个镜像我记得直接插在 N1 盒子上呢，就是直接好用的啊。WinToy 本身是应该有一个这种检测机制的，检测一下这个镜像和你这个设备啊是否匹配。正常的 ISO 和 IMG 应该都是可以使用的。如果是 SOS X86 的这个 IMG， 我们直接回车呢，你可以看到它就是完全支持的。这里呢，它就进入了正常的安装引导过程啊。到这里大家就能感觉到 WinToy 的方便之处了。你想安装什么系统，你只需要把对应的镜像啊 ISO 或者 IMG 这个文件直接复制到 U 盘的根目录就可以了，你不需要每次再进行重新的格式化了。这样的话呢，你的大 U 盘里面呢就可以长期的稳定的保存一些重要的资料，使用起来呢会方便很多。好的，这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。如果你觉得这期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欢迎点赞、评论、转发，一键三连。当然也不要忘了关注，我们下次见。